北半球3大流星雨之一的双子座流星雨昨晚如期而至。这是12月13日的双子座流星雨，许多人在朋友圈、微博刷屏，想要对着漫天繁星许下心愿。当然，为了实现这样浪漫的时刻，你需要的是能够看到星空。星星一直都在，但到底是什么挡住了我们的视线呢？要解决这个问题，我们要从雾霾、沙尘暴和光污染讲起。口罩在成为新冠期间的硬通货之前，曾一度是防雾霾的标配，而组成雾霾的主要颗粒物就是我们常说的 PM2.5， 也就是空气动力学直径小于2.5微米的细颗粒物。这种颗粒物很小，所以更容易通过呼吸进入肺泡，对人类健康产生影响。不仅如此，研究者发现 PM2.5 质量浓度的升高，我们的能见度会有明显的下降。当 PM2.5 质量浓度达到100时，我们只能看到5公里以内的事物了。PM2.5 的组成还是比较复杂的，人们平时的化石燃料、垃圾燃烧、锅炉、露天烧烤、秸秆与废弃物的焚烧都产生了大量的 PM2.5， 成为了我们和星星之间的有毒屏障。于是我们开始通过让一些工厂减排、关停、使用新能源的方式来对抗雾霾。但不为人知的是，民间的环保组织也在推动着雾霾的治理工作。这个叫做自然之友的组织是我国最早成立的全国性民间环保组织之一。他们曾在2013年联合多家环保组织，推动了对污染企业监控数据的信息公开，引起社会对雾霾的关注。从2001年起，他们也先后5次获得福特汽车环保奖。在类似自然之友这样的民间环保组织的努力下，中国367个城市的 PM2.5 的污染程度从2015年到2019年减少了近28%。这道我们与星星之间的屏障正逐渐变得稀薄。沙尘暴对于西北的同学来说一定不陌生。沙尘暴的形成原理很简单，地上有沙尘，如果大风来袭，沙子就会漂浮到空中，形成沙尘天气。如果强风加持，卷起大量沙尘，就会形成这种灾难性天气现象——沙尘暴。如果说 PM2.5 质量浓度达到100，我们的能见度只有5公里，那么沙尘暴发生时，1公里的能见度就是我们的极限了。这时候别说看星星，连正常的生产生活都会陷入停滞。然而，我们想要解决沙尘暴，就必须解决土地荒漠化。我们采取的方式是植树锁边。例如，在这片荒漠化严重的区域，我们在区域的边缘植树造林，形成一道绿色屏障，这样锁住这片沙漠，荒漠化和沙尘暴就得到有效的遏制了。但是在沙漠里种什么树，这可是有讲究的。像这种耗水量巨大的梧桐树、樱花树，种植在沙漠中反而会消耗掉沙漠的地下水，加重土地的荒漠化，它自身也难以存活。因此，一些耐旱耐寒的低矮灌木，就像沙漠中常见的沙棘树、沙柳等品种，就成为了我们的更优选择。有树了，当然也需要植树人。这个人叫殷玉珍，她和她的丈夫在内蒙古鄂尔多斯市坚持植树30多年，治沙防沙。夫妻俩将绿色覆盖近7万亩沙漠，相当于以故宫到北京西3环为半径画圆的面积。于是，靠着千万个像殷玉珍这样的植树人的坚持，强沙尘暴天气也从本世纪第1个10年的21次，减少到第2个10年的11次。你有没有想过，在没有雾霾和沙尘的城市里，为什么我们还是看不见星星呢？这或许与光污染有关。人类活动产生的各种光源，例如广告灯、霓虹灯，经过大气当中悬浮颗粒物的散射，使得我们的夜空亮度增加，从而形成人工白昼。在这样的情况下，夜空将被人为的蒙上一层白色，遮挡住原有的星光。如果说光污染让我们少了一份看星星的浪漫，那对路过这座城市的鸟类来说，光污染可能会让它们丧命。鸟类在夜间迁徙时，主要依靠星宿的位置来确定方向。在光污染严重的夜空，这些鸟类就容易看不到星星，失去方向感，导致迁徙失败。美国鸟类专家曾统计，每年因受光污染影响而死亡的鸟类达到了400万至500万只之多。于是人们开始改善这些城市照明系统，尤其是霓虹灯和广告灯，光污染也就得到了有效的治愈。当然，这些浪漫的星空只是我们能够感知到的生态系统的一小部分。在这个人类赖以生存的星球上，丰富多样宏大的生态系统由山海、沙漠与城镇、动物与植物和人类共同构成。为了整个生态系统的和谐共生，有更多人在做着努力。
例如，这个人叫李李，他是一个野生动物画家。为了保护他画画的对象，他在2000年成立了黑豹野生动物网站，其中一项重要原则便是观测、巡护候鸟的迁徙。这个组织叫上海人渡海洋工业发展中心，他们从2007年开始开展了46次海滩清洁项目，动员包括 Z 时代 UP 主在内的3700人，清理了超过5000公斤的海滩垃圾。目的是号召更多人重视塑料污染对于海洋的威胁，并参与到对海洋保护的实际行动当中。在中国和视频中的他们一样，在默默坚持践行环保责任的还有很多人。值得一提的是，他们身后有一个共同的坚强后盾——福特汽车环保奖。2000年，福特汽车在中国启动福特汽车环保奖。经过20年的发展，它已成为国内有企业发起并独立运作、规模最大、持续时间最长、累计投入资金最多和惠及环保组织数量最多的环保公益评选活动，为近500个环保机构与个人提供了近3000万元的奖金资助，受助项目覆盖了全国31个省市自治区。获得过福特汽车环保奖的项目中，有40%的项目开展了10年以上。他们关注生态保护、污染治理、应对气候变化、环境治理4大领域，一定程度上推动了中国民间环保组织的发展。他们直接或间接使近100万人受益，积极且持续地影响着当地生态环境、社区、政府、企业和环保公益行业。这些环保人士的故事，因为福特汽车环保奖被更多人知道，同时也激励着更多年轻人参与环保，为重现漫天繁星，也为保护共生的自然。下一个20年，和福特汽车环保奖一起用行动去守护我们的星球。我是一探究竟的制作人小庄子，非常感谢福特中国和我们一起探讨环境保护。我们下期节目见，拜拜。